Hello， 大家好，我是魔丸，感冒一样还没好啦，所以有点鼻音，希望大家不要太介意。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的玩具系列，没有错，我们的侏罗纪世界。上一次跟大家分享的这种迷你收纳型的玩具，当时的话，魔丸也有大胆预测啦，台湾这边呢会推出比较大的场景。那没有错，就在魔丸影片出来隔1-2天呢，官方这边也就正式推出了我们的苍龙套组，也就是目前这种微型场景系列最后一套的组合。魔丸最早也是先在百货公司看到这一套，但不得不先说一下啦，魔丸个人觉得官方的定价还是稍微昂贵一些，开到了2180、2190块，突破到2000块以上啦。像是这类型的玩具呢，其实价格的考量也就会占一个蛮大的比例。当然啊，大家看到左下角这个贴标，也就知道魔丸是在哪里入手的，以及详细的价位1400块，价格上面的差距啦，其实还是会到蛮庞大的。这个部分啦，也就留在影片的最后，魔丸再来跟大家分析这套到底值不值得购买。首先，在这个苍龙的套组，除了它是目前体积来说最庞大的组合之外，再来它也是配件上面附赠最为丰富的，有附上了5只恐龙，再加上1台专属的直升机。除此之外，它还包含了一些机关上面的联动以及音效声光的部分，这次一样是有完整融入进去的。魔丸个人对于这个音效的部分还算是蛮期待的。整个外包装也是采取全开放的设计啦，所以这边魔丸也就不再多说了，直接拆封啦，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详细的细节。打开盒装，这次唯一要注意的就是在背卡的部分，这次是有附上一个专属的讲解说明书，也是要教你如何安装电池，再加上它的机关设计啦，还是比暴龙跟棘龙来的稍微丰富一些，所以在一些机关上面的联动啦，还是要透过说明书来做一个简单的讲解，这个地方大家千万不要忘记了。那在这一次的外形设计，苍龙的造型啦，其实魔丸算是蛮喜欢的，因为它有融入这种水花渐层的质感，而且水花这边啦也都是采取这种透明键的方式，也算是很有层次。本体表皮的这种细节刻画，该有的线条层次呢，一直到细节的涂装啦，整体的外形设计是真的都很漂亮。这个部分当然也就要称赞一下啦，这一次3只啦，暴龙、棘龙跟着苍龙呢，其实在外形的呈现还原度都是非常的高。不过呢，要另外讲到苍龙这一次的收纳呢，其实还是有做一个细节的改良，也就在于嘴巴的部分稍微打开一些，大家也就可以看得到前面这边是有做一个卡榫的设计，没有错，这次的苍龙也就可以以完整密合的方式来收纳这些专属的场景、专属的小配件。暴龙跟棘龙这边是没有的，但是到苍龙这边啦，还是有做这个部分的修正。魔丸觉得以这种收纳系列的玩具来说啦，卡榫的设计也算是很重要的。外形简单分享完，那刚刚的嘴巴魔丸没有直接打开，也是因为这边其实一开启呢，就会直接有一个小小的音效。算是用苍龙的声音搭配一点点水花渐层的这种声音效果来呈现，还算是蛮有意境的。这次的设计啊是采取90度的，也就跟我们暴龙是非常的相似。有一个基础的地台，有一个背景的呈现样式。这次魔丸觉得最大的看点也就在于海面的设计啦，整体水花的部分都是使用透明件的方式来制作。当然这边除了基本的船只之外，后面可以看到游着2只棘龙啦，应该也是准备攻击我们的船只。但就这样子的设计效果来说，其实还算是蛮特别的。不过来到背盖的部分，背部的场景魔丸觉得就做的比较简单一些啦。下面这个地方应该是想要以这种藤蔓啊被植物包围的这种方式来呈现，可是因为它的涂装真的算是蛮随便的，所以就有一点点脏脏的感觉啦，比较不像是植物的这种风格。魔丸觉得以涂装来说算是稍微可惜一些。那在上半部很明显就是有预留2个轨道，也是要搭配我们的小零件一起来应用。最后一直来到最顶部，这边是稍微有用这种古式建筑啦，玛雅文明的
的这种方式来呈现。那正中间这边是有做一个小小的可动，可以拉出来，里面也就可以看到存放的恐龙蛋呢，应该也就是风神翼龙的。场景的设计大概就是这个样子。那在机关上面应用，魔丸待会再来跟大家说明。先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在这里面附上的所有配件，主要是附上了5只恐龙，再搭上一个专属的载具、专属的直升机。但是直升机这边魔丸就觉得比较可惜啦，它除了是以单纯这种双色的方式来呈现之外，细节上面的刻画也没有到很到位。魔丸个人觉得是不要求分色啊，但是至少细节的刻画还是要完整制作啦。这个是连玻璃罩都没有制作出来，魔丸觉得还是稍微可惜一些。就做一个小小的外形啦，相对来说还是比较单调的。当然也因为是儿童游玩的，所以这次都是以这种软胶件的方式来制作。接下来在恐龙这边，既然是苍龙的场景，所以一定是有附上一只专属的苍龙。那大家还记得的话，之前棘龙的场景套组里面一样是有附上苍龙，2只的模具是一模一样的。可是呢，在棘龙的场景，意外在苍龙背部这边竟然是有做一个小小的分色，但是在苍龙的场景里面附上的苍龙则是没有的。没想到这边竟然还有这样子小小的差距。除此之外，第2只的风神翼龙在之前我们暴龙的场景套组里面一样是有附上的。这边仔细一看，分色的话感觉是做的一模一样，色彩稍微有一点点差异而已。可是呢，再转到背部，没有错啦，苍龙的套组还是有做了一点点的偷工减料。暴龙的场景是2面都有做分色的，可是苍龙的场景的话，也就只有做单一个表面而已。模具的应用都是一模一样的，所以魔丸个人推测还是在于成本的考量。接下来第3只棘龙，这个也就是苍龙限定的组合才有的，因为它是一个正在游泳姿态的棘龙，这是稍微少见一些，而且动作的呈现啦，相对也是比较丰富的。同样在基础背鳍的地方，还是有做一个些微的分色。第4只长得很像雷龙，不过这一只是泰坦巨龙，也是在全新的电影才有登场的。但在玩具系列也有以巨大尺寸的恐龙方式推出啦。魔丸个人啦，其实也是有想要入手。以及接下来的最后一只，这个算是这一季最大的看点啦，算是一个突变的恐龙。详细也因为跟剧情有关，所以魔丸这边也就不再多说，大概知道这个外形就好。恐龙以及载具在底部都会有一个凹洞，搭配这个专属的凸点啦，来去做卡扣，也就可以呈现出场景上面一些小小动作。非常的设计搭配轨道路线，就好像是直升机被风神翼龙击落的这种感觉。设计的效果虽然还算不错，不过这2个恐龙也就比较可惜，因为在空中飞行的也就只有这2个，搭配其他的恐龙看起来也就会比较诡异一些啦，并不是这么的合适。最顶部的恐龙蛋当然也就可以搭配风神翼龙来去做一个小小的摆饰，这边也因为是有做一个可以向外延伸的设计，所以摆饰起来呢，当然也是非常的合适。接下来同样在背墙来到底部，比较算是一个废弃的研究机构，这边同样是有一个凸点，这边的凸点也就会有一个机关的联动。里面的迅猛龙也就会破窗而出啦，呈现的效果还算是蛮生动的。当然，叫声的部分也是有2种。也就可以以稍微不同的音色啦，来去呈现出这种破窗的效果。比较可惜的是，这只也就没有办法取出啦，它是直接固定在里面的。接下来这组最大的重点，最主要的音效设计呢，也就在于地台的这个部分。水面的效果呢，其实是有点像舌头的设计，有点像一个苍龙的舌头。那它在不同阶段呢，也就会发出不同的音效。首先在第1阶段。也就会呈现出这种水压比较压抑的效果。那在第2阶段一样，再把它往上拉，也就会出现一个警报声以及恐龙的叫声。那接下来第3阶段，船只的后面顶部这个地方有一个凸点，可以搭配恐龙来去呈现出船只被攻击的形态，一样会有一个音效。除了船只被破坏掉，前面也就会有一个机关联动，整个船头啦也就会出现被破坏掉的情况，呈现的联动概念是很棒的。可是魔丸这边老实跟大家讲啦，前面大家看到魔丸的画面都是有剪辑过的，这个音效它其实是蛮随机的，它并不会真的按照详细的阶段来去发出它该有最正确的音效。这个地方当然也就在于它触发孔位设计没有到很精确啦。魔丸稍微看了一下，最主要啦控制音效部分应该也是在后面
面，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到黄色的那2块零件，可能有稍微触发到啦，也就会发出相对应的声音。这个地方其实也就很明显可以感受出来美系玩具跟日系玩具的差别啦。日系玩具像是之前跟大家分享过洛伊德早期的 MPZ 系列，行走的过程会搭配脚步的音效，它的搭配都是非常的精准。像是有一些日系假面啊、腰带系列联动上面的机关设计，魔丸虽然没有收藏，但是有看别人的开箱，这个音效搭配也是非常的厉害。但是美系玩具的话，感觉在这种联动上面啦，就还是会出现类似这样子比较难以精准搭配的问题。不知道后续有没有机会可以再做调整啦？不然以这组的音效来说呢，其实它给的喇叭也很足够，音效上面呈现也算是很细致的，唯独也就差在这个音效上面的联动并不是这么的准确。接下来最后啦，看回到我们后面有2只棘龙，当然也就是单纯以背鳍的方式来呈现。这边有一个小小的机关，转动右边的这一只棘龙，左侧的这个也就可以做一个小小的开启，里面是有一个收纳空间，就可以直接把这只有用的棘龙给放进去，收纳在里面。最后船只的底部啦，下面水流的部分呢，还是有设计一个小小的造景啦，但本身分件没有到太多。说明书有特别提到啦，底部的这个空间是可以收纳一只小苍龙的，但实际上它的空间运用没有到很好，大概收一只苍龙也就差不多了。最后的3只风神翼龙、暴龙以及直升机，直接把它放在对应的右侧。这边比较可惜的是，它没有一个专属收纳的孔位，只能单纯以这样子的方式来摆放。最后再直接把嘴巴这边盖起来，卡上去，这样子也就算是收纳完成。简单的介绍大概就是这个样子。那在这边魔丸还是稍微拍摄一些细节的画面，来跟大家做一个小小的分享。我们就直接进画面喽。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告一个段落，最后还是要来说说这支到底值不值得入手啦。魔丸着重的重点还是会在于价格上面的衡量。以官方目前开出来2100、2200块，当然是完全不考虑啦，价格上面是偏高的。当然大家都知道魔丸的个性啦，一定会从欧美的地方来去寻找一下官方的定价。魔丸这边其实还蛮意外的，先来说一下，在欧美市场这支其实算是还蛮难买的。前几周的时间魔丸就已经入手了，那当时啦，美国的 Walmart 跟 Target 都是完全完售的，完全找不到任何相关的资讯。今天拍摄影片，魔丸又有在上一次 Target 有找到官方的定价，大概是落在44块美金，换算成台币也就大概是落在1300到1400块左右。那以这个价格来说，知名品牌的玩具特卖会开到了1400块，是真的很有竞争力。你还不需要付国外的运费以及关税，就可以跟着欧美呢享有相同的价格。以美系系列的玩具来说啦，这个定价是真的很便宜。魔丸个人觉得啦，心中最高可以接受的价格其实是落在1600到1700块左右。考量到它的尺寸比较庞大，考量到它附上的配件也算很丰富，最后有声光的联动，虽然它设计没有到很好啦，但起码音效的部分呢也有收入4到5种左右。以收纳系列玩具来说，制作还算是不错。当然还是希望未来啦可以再改善部分的缺点啊，包含收纳的部分，包含这个联动的音效设计。我个人还是很喜欢这一套啦，希望未来美泰可以以更多不同的方式啦，再推出这种收纳系列的玩具。今天的分享也就到这边告一个段落。目前为止，魔丸拍摄影片7月25号是还没有收到 Piria 的这个下水道恶魔，所以最快的话，魔丸估计可能也就要等到8月才有机会来跟大家分享了。到时候有收到货，当然也就会尽快拍摄，尽快来跟大家做分享、做开箱。今天的话也就先到这边喽，我是魔丸，我们下次影片再见，拜拜。